父亲已经走了，我也快走了，就给他起名叫气吧。后池，你的孩子天生神脉，会耗光你所有的精血。他要是活着，你的身世就会保不住。我能感觉到他即将要降世了。你答应我，就算我死了，你要替我守住这个孩子。不行，不行，后池，求你了，一定要替我守住这个孩子，他是无辜的。好，我答应你。这孩子是青木的。后池，后池，你看，是个男孩。你看他多可爱呀，小小的，很像青木。后池，你给他起个名字吧。他父亲已经走了，我也快走了，就给他起名叫气吧。气，气，小家伙，你的名字和天启叔叔一样啊，以后就换你叫缘起吧。往后，他要是问起他的父亲母亲，请你们转告他，他的父亲是北海上君青木，英雄气概，锄强扶弱，一生坚守自己的挚爱和正义。他母亲后池一生幸福，有3、5知己好友，伊得父神和她丈夫的宠爱，一生无忧无虑。上古真神为了3界牺牲了自己的性命，如今就当是我替3界来还上古之情吧。上古主神觉醒，若是能记得我，还记得这世间有过青木和后池这对眷侣，还记得他们的爱情，请帮我转告他，能够作为他的觉醒之躯，我虽有缘，亦感到3生有幸。